妙彩传神，拆封。看众人，唐人学士，展览单位，设状元，各种彩带，可谓妙彩传神。序二上卷27元明初正统成化嘉靖天启清下卷神仙世界八仙六海西心坛和合二仙东方之辉人偶钟馗观音这里有没有圣贤文士胡人三国演义西厢记这里就是我这观音没有，其他还都涉猎了。刘海西心肠这个金牌缘起清华不是前面应该是一篇论文。行，我们磁片漂流，书也可以漂流。如果您感兴趣，可以跟我联系。刚刚打分了，妙彩传神，上下两册都是1.6K、1.8K，应该是。有感兴趣可以联系我。